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凯哥。今天给大家做了一个非常有用的视频，就是一个门字的局部补漆。然后在视频里面，我给大家讲一下，就是修理厂为什么不愿意给你们做门字的局部补漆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是怎么做的。这个视频大家一定要看到最后，看一下最后的整体效果。大家看一下它这个门字。腻子我已经刮好了，它这个门字只有这里有一点小伤，可能有的朋友去修理厂做油漆，会因为这一点小伤，然后让你们把这个整个门字都给全喷了。如果我们的门字还是原车漆的话，这样喷了真的很可惜。然后我今天就教大家怎么做才能不把门字给全喷了，做一个局部的补漆。首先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门字已经没有光泽度了，是因为我用1500的砂纸打磨了一遍。我们用1500的砂纸打磨完以后就可以喷油漆了。喷油漆的话，面积我们就没有什么要求了，就是越小越好吧。就是我们需要喷哪里的油漆，只喷那一小片地方就行。油漆的话，我们可以调的稀一点，然后多喷几遍。这种黑色的油漆一共是分为2层，第一层就是色漆，我们现在喷的这个油漆，然后上面还有一层比较亮的油漆，叫做清漆。刚才色漆我们已经喷完了，现在喷清漆。喷清漆的话也是没有什么要求，想喷到哪里就喷到哪里，但是还是越小越好。喷完以后，我们等这个油漆干了以后抛光就可以。可能大家还不知道为什么修理厂不想给你们做补漆，因为补完的油漆就是这个样子，刚喷的地方非常的亮，然后之前的老漆跟新漆亮度衔接不上，然后补油漆的边缘还有一个像是补丁一样的虚边，非常的不好看。其他颜色还好，黑色是最难看的，因为黑色的油漆非常的亮，这就是修理厂为什么不想给你们做补漆的原因。然后现在油漆已经干了，我们把新喷的油漆打磨一下。打磨这个油漆的话，最主要的还是打磨四周的边缘，因为我们可以看到补油漆的四周的边缘有些发污，而且还非常的粗糙。我们用2000的砂纸给它打磨的光滑一些，然后擦干净，把这个门字整个做一个抛光。然后我们打磨完以后，把这个漆面擦干净。擦干净以后，我们涂上抛光蜡，然后我们就开始做正常的抛光就可以。抛光的话，我们最好是抛2遍，第一遍用中蜡，然后第2遍用超细的蜡。其实这个门字右上角还有一个非常小的凹痕，是因为车主不想让我修这里了，所以没给他修。好了朋友们，这辆车就已经修完了，大家看一下效果。其实做这个补油漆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就是有一点麻烦，可能也有些修理厂根本就不会这样操作。其实也不是大家想象的那样，汽车油漆根本就没有办法局部补漆，其实非常的简单，大家今天已经看到了全过程。好了朋友们，觉得这个视频对你们有用的话，大家帮我点一下关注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，也可以把视频收藏一下，如果什么时候用到的话可以脑补一下，谢谢大家。